就很重要啊！你再注意听一下，这个他说为着教会生活之圣别生活的起源。那换句话就是说，这个或者这句话的本身，你注意，它就有3个层次。第一个层次就是教会生活，第二个层次是圣别生活，第3个层次是那个起源。讲清楚吗？就是说，这个你不要以为教会生活就是一个教会生活，就是我们来聚会啊，我们来做很多所谓属灵的事。这个教会生活啊，它内在有一个实际，就是圣别的生活。换句话就是说，教会生活若不是立基于圣别的生活，这个教会生活它已经跟社团没有什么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最多它叫做一个高级高尚的社团，对不对？这个教会生活之所以有别于所有的人群社团呢，是因为这个教会生活除了有一班人团聚在一起，而且他们在这里有一种的生活，它是圣别的。你说这个圣别是什么？圣别就是有神嘛。简单的说就是有神，对不对？圣别不是你穿得干干净净，你要说话安安静静，这个正正派派，你跟人之间这个没有瓜葛，这都不是。这都是社会上高频的人，差不多也就是这样，对不对？什么使教会生活显出那个圣别呢？我们说过，圣就是神，对不对？圣别呢，就是因着你有神，你就与一切无神的凡俗分别出来，对不对啊？好，但是呢，这个圣啊，说有神，这很抽象啊。哪一家卖饭的这些餐厅不说我们最好吃呢？那今天你也看见街头巷尾一大堆所谓的宗教团体，哪一个宗教团体不说他有神呢？对不对？所以弟兄姊妹，这个说的不算数，活出来，你需要活出来，这活出来就众口的莫辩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你要知道，这个活出来啊，它是根据一个起源，所以这里有3层。第一个我在说是教会生活，对不对？你最从外面来直接接触的叫做教会生活。教会生活是什么？就是有椅子然后有人坐在上面，然后大家拿个诗歌本，拿个圣经，又讲又说又唱，对不对呢？这是教会生活，你外面看。但是呢，什么证明这是真正的教会生活呢？就是这些唱的人、说的人，到底有没有一种的圣别的生活显出来？清不清楚？好，换句话就是说，教会生活应该有一个最特别的、强烈的特征，就是让人觉得这里因着有神。所以呢，这个生活成了一个圣别的生活。好，但是弟兄姊妹，你要知道，教会生活它必须所立基于的这个圣别的生活，它绝对不是说出来、教出来、讲出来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保罗说，我们的福音传到你们那里，不独在乎言语，对不对呢？这个言语都会讲也在乎圣灵能力和圣灵还有这个充足的确信，这个都不需要在这里多说。这就是刚刚弟兄们还有这个我们姊妹回答都有特别提到，更在乎什么？就是我们在你们中间那一个为人，那个为人那是一个不得了的事。当保罗在那里传福音的时候，他一路从这个耶路撒冷一路的打到小亚细亚，打到这个欧洲，帖撒罗尼迦是在欧洲的这个教会，对不对？这个一路打，我问你，小亚细亚没有神吗？小亚细亚的外邦人充满了神啊。那打到欧洲，欧洲人没有神吗？欧洲人那就是希腊文化里面我们这些读的，那就更是充满了神，对不对？这个爱神然后什么丘比特射一个箭也可以神嘛，对不对呢？那维纳斯对不对？从蚌壳站出来不穿衣服也是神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所有的都可以是神，对不对呢？但是保罗现在又把一个神带到他们中间，他们就要问了：那我们没有神吗？我们何须你再来传一个神给我们呢？在这里那就不得了，就是这个不是你说的，懂不懂？你这个说的人，你的生活、你的行事，能不能来证明一件事？当你在那里生活的时候，当你在那里在他们中间进出的时候，你这个人的活出，就让他们有一个觉醒。这么多年，我们从小在希腊文化，在这个东方的文化里面所认知的神，所以为的神，原来不是真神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保罗在这个你的生活、你的显出，就是让我们足来看见有一个神，他是又活又真的神。现在你能领会吗？这个保罗去这个欧洲传福音，或者去小亚细亚传福音，不是因为他们没有神
懂了？他们神一大堆啊，懂吗？他们的神就像我们在台湾、在中国，那神多得不得了啊！哎，你现在有没有听懂我在讲？对不对呢？那他们难道没有神吗？在他们的认知里面，我们不只有神，还有好多神嘞，对不对？这个那你又何必来呢？好，所以在这边这个保罗啊，他这个传递是一个不得了的事情，那是一个挑战，对不对呢？好，在这里我刚刚说，他就不是讲的问题，是一个生活的问题，对不对？所以当保罗在那里说的时候，同时他有一种的生活，那个活出来就叫所有自以为有神的外邦种子封口。闭口，对不对？他们看一看保罗这个人，他们都完全降服在那里，对不对？好，当保罗，所以这就是说，当保罗在那里传了之后，他们不只信一个真神，当保罗在那里活了之后，他们也因着保罗的活，他们就受了一种的感染熏陶，他们自然而然也就活保罗所说的那个神所带给保罗的圣别生活。清不清楚？我这个话有没有太复杂？我再说一遍啊！但是这种灵感的话很难重背一遍啊。我已经不记得我刚刚讲什么，我去看录影。刚刚那个是不是我预备出来？你现在懂我那个意思吗？好，那我这样也是时间有限，只剩2分钟。我举个例子啊，家庭在地上，人类社会中多的是家庭，对不对？你左右邻居、隔壁、楼上楼下都是家庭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这个家庭立基于一个特别的。根基上，你这家叫书香门第之家，或者我们从弟兄他就是军人世家，你爸爸是不是军人？哎呀，他们这个就是没有传承，爸爸也不是军人，儿女也没有当军人，哎，你女儿去当，也不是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我再举例，我们很多军人是世家，老爸做将军，对吧？儿子也跟着，对不对？你懂吗？那我问你，书香世家就是这个家庭生活它的一个特点，对不对嘛？就是这个家庭那个书一打开，哇，香味都出来了。你懂我意思吗？那我问你，这个书香世家是一个老爸天天盯着的儿子，就盯着他这个叫什么耳朵，儿子不要丢我们家的脸，我们是书香世家，读书给我读，对不对？从孟子读到论语，从论语读到什么？这样有用吗？我们快没时间了，你们反应要快，这样一点用都没有，对不对？读书不要丢我们家，不要败家，对不对？这一点用都没有，怎么会有用呢？就是老爸自己就爱读书，老爸的书架上书一打开，啪，香味都出来了。你这个人太会形容了吧？这是真的。如果老爸把书拿出来一打开，也是又要读书。我想这个家绝不会成为书香世家。这儿子也是一样，光看老爸读书那个样子就够恶心了，对不对？不要读书，我将来是赚钱比较有用。阿门不阿门？那保罗呢？保罗就是神香之人嘛，他不是书香。保罗这个人一打开，哇，神都出来了，让天上下人从他身上闻，哇，这香啊！我的时间已经到了，我的香味显然是不大够，所以我挤眉弄眼，加上各种暗示，大家还是很会看。人家点心时间比较重要。好了，阿门不阿门？好，我可以结束了。下礼拜这个我们的题目是《帖撒罗尼迦前书》5章，你们已经打出来了，好吧？5章我快速的讲完就结束了。5章里面他说：“且愿和平的神亲自全然圣别你们。”好，那这个你能不能回答一下？这个全然圣别跟和平的神有什么关系？懂不懂？圣别与和平之间的关联？请你们看什么？因为下面是开始标准。感谢主。下面为着我们的开展有一些交通，请主后呢先跟我们交通一下他们车程的一个光景。阿门。